光合作用是维持地球上生命的基本过程，这是绿色植物、藻类和一些细菌将光能转化为化学能的方法，同时产生葡萄糖和氧气作为产物。这个卓越的过程是地球食物链的基础，因为它为几乎所有生物提供能量。通过吸收阳光、二氧化碳和水，植物能够合成自己的食物，并将氧气释放到大气中。光合作用的重要性不仅仅局限于生物领域，因为它被视为可持续能源生产的模型。科学家和研究人员正在积极研究光合作用，以开发仿效其效率并利用太阳能生成清洁能源的创新技术。对光合作用的持续探索具有革命性的潜力，可以改变我们生产和利用能源的方式，为我们不断增长的能源需求提供可持续的解决方案。